两岸乡农会举办今年度高山冬茶竞赛的颁奖，县长许淑华亲自到场表扬获奖的茶农，同时肯定农民用心生产高品质的高山冬茶。而颁奖活动中也同时表扬仁爱高农的学生，勇夺全国四件作业竞赛的第一名。我们的得奖人陈茂健。县长许淑华亲自颁证匾额，祝贺茶农陈梦志勇夺今年仁爱乡高山冬茶竞赛特等奖。天气都是非常好的，而且冷度也够，冬茶韵味啊非常的足够，那香气也非常好。我们就为了品质，用最传统的发酵方式来去取代现代的机械，它的甜香醇韵都非常的棒，所以这次能够在将近7-800点当中脱颖而出，而且表现出我们高山茶的特色出来哈。仁爱乡农会举办高山冬茶评鉴颁奖典礼，不少茶农都是一人包办多个奖项，场面充满欢乐与庆祝气氛。县长许淑华亲自到场颁奖，也肯定农会与茶农的用心，让仁爱乡高山茶品质普获各界肯定。仁爱乡农会还是非常积极的协助我们的所有的农民呢，把我们的品质顾好，所以我们这个高山茶的品质好，我们也可以把它拿来做手摇饮，这个对身体呢都非常的健康，同时又可以吸引到更多的年轻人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借由颁奖典礼恭喜所有的农民朋友，希望大家在茶的这个品质上可以越做越好。仁爱乡高山茶深获肯定，仁爱乡公所也是功不可没，明年度公所更编列预算，全力协助农会发展高山茶产业。我们采用这个预算编列来法定这个代表会通过之后，明年的一个整个经费是春茶50万，冬茶50万。仁爱乡农会也摆设茶席，安排精彩歌舞节目，与各界来宾一同分享仁爱乡高山茶的风味。茶叶的评鉴其实都可以把非常多的好茶把它呈现出来，也吸引很多的买家。我们也希望说透过这个活动，大家可以多多采购我们仁爱乡的高山茶。手采茶，然后到我们工艺师傅他自己的制茶揉茶，几乎不眠不休才有这么好的成品来呈现给大家，也可以让我们更多好朋友品尝到我们的仁爱乡的高山茶。这次活动也同时颁奖表扬由仁爱乡农会辅导，荣获全国四件作业竞赛第一名的仁爱高农学生，展现仁爱乡农业推广发展的成果。记者王昭胜南投县采访报道。